真的是太恐怖了。孩子们吃进嘴巴里面的每一口食物都有可能会侵蚀他们的健康，尤其是孩子的免疫系统还没有发育完全，吃到不干净的食物可能会造成巨大的风险。今天我们来谈一谈食品安全这个议题。教导孩子食品安全知识是非常重要的一件事情，可以保障我们和家人的健康。这部影片我们会先认识什么是食品安全，以及近年来台湾重大的食安事件，接下来讨论到要如何教导孩子们食品安全的知识。最后我也花了很多时间设计了一张食品安全问题表单和食品安全大富翁，让你可以免费的下载印出来和孩子一起玩。影片的最后我会告诉你领取的方式哦。认识食品安全。食品安全的定义，食品安全是指食物在生产、加工、运输、储存和消费的过程当中不会对人类的健康造成危害的状态，并且确保我们使用的食品不会引发食物中毒或者是其他的健康问题。食品安全的重要性，食品安全是人类生存和发展的基础，当食品安全出了问题，不仅会对我们的健康造成危害，还会影响社会经济的发展。食品安全的主要危害，食品安全的主要危害分为三个。第一个是生物的危害，由细菌、病毒和寄生虫等等生物的污染物所引起的危害。第二个是化学的危害，由农药、重金属和食品添加剂等化学物质所引起的危害。第三个是物理的危害，由异物、玻璃碎片等等物理物质所引起的危害。台湾重大的食安事件，2011年的塑化剂事件，上游的原料供应商在合法的食品添加物起云剂当中使用了工业用的塑化剂，影响饮料、糕点和面包等等产品。2013年的毒淀粉事件，台湾的黑心商人把工业用的淀粉混入到食用淀粉当中，导致多项的产品受到污染。2014年馊水油事件，国内老牌的油品大厂把馊水油加工成劣质的食用油，出售给下游的厂商。2017年的毒鸡蛋风波，在国内的蛋鸡场验出鸡蛋里面含有杀虫剂的成分芬普尼。近期的宝林茶室案，由米酵菌酸所引起的食物中毒事件。食品安全知识，购买食品时选择新鲜食材，教育孩子辨识新鲜食材的方法，例如观察蔬菜的颜色和质地、肉类的气味和外观等等。检查食品标签，查看生产日期、保存期限和制造厂商。了解食物成分，向孩子介绍常见的食品添加剂和可能会引起过敏的成分，像是花生、海鲜等等。避免购买不合格的产品，不购买包装破损、过期或者是来路不明的产品。正确的保存食物，学会如何在家中正确保存食物，以保持食物的新鲜度。在家烹饪食品时洗手，在处理食材之前要先洗手，正确洗手的方式可以看我之前拍过的这部影片。清洗食材，教育孩子如何正确的清洗食材，避免交叉污染，生食和熟食要分开处理，避免交叉污染。彻底煮熟，特别是肉类、禽类和蛋类，以避免食物中毒。选择安全食物，不食用过期或变质的食物。使用干净的厨具，确保所有厨房用品都保持干净。在外用餐时，选择清洁的餐厅，优先选择卫生条件良好的餐厅，避免食用生冷食物，避免风险，确保食物的安全。洗手，在吃东西之前都要用肥皂洗手。使用公筷公匙，避免用自己的筷子去夹大家的食物，降低交叉污染的风险。旅行时注意水质安全，确保饮用水的安全，避免饮用没有过滤或者是煮沸过的水，避免食用卫生条件不佳的路边摊贩售的食物，避免生冷食物，向孩子解释为什么有些食物需要彻底加热之后才可以吃。
教导孩子食品安全知识的建议，从小培养食品的安全意识，利用故事学习，可以讲一些和食品安全有关的故事，让孩子在故事当中学习食品安全知识，像是白雪公主的故事，让孩子知道不要乱吃陌生人给的食物，让孩子了解食品安全的相关知识，参观食品生产加工企业，透过实地的参观，让孩子们亲眼看到食物从生产到餐桌的整个过程，加深他们对食品安全的理解。阅读和观看教育资源，利用食药署食品安全资讯网等等资源，或者是书籍和文章，观看教育影片，也可以和孩子一起讨论近期的食安新闻，帮助孩子提高他们对食品安全的认识，将孩子养成良好的卫生习惯，教育孩子正确洗手的重要性，避免不良的饮食行为，像是用嘴巴吹食物和生吃没有清洗干净的瓜果蔬菜等等，这些行为都可能导致细菌或者是病毒的传播。以身作则，为孩子做好榜样。如果家长有良好的饮食健康习惯，孩子也会更容易建构正确的知识以及养成良好的习惯。我设计了一张食品安全问题表单，还有食品安全大富翁的游戏图档，你可以透过影片下方的说明栏连结领取。食品安全大富翁可以到便利商店用 A3 的大小印出来，和孩子一起玩，让孩子一边游戏一边学习食安的知识。来看保存期限，来看长，使用未清洗的水果和蔬菜，减十分。2345加10分。1、2、3。发现食物包装破损还吃。我们今天呢谈到了许多关于食品安全的知识，我也想要知道你的孩子在购买食物之前会不会注意要查看食品的营养成分和保存期限呢？记得在影片的下方留言告诉我哦。